单反是房车展，这款旅行家 V100 卖得好，看的人也多，这是为啥？那咱们就来仔细看一下这款车，前脸是不是看起来也非常的霸气，而且非常的有层次感？大灯都是双透镜的方式，LED 的一个光源，那照射距离更远，使用寿命更长。包括雨刮器啊，也都是全自动的，前后都是配有雷达探头的，前面的雷达防止咱们在着车的时候，对于前方的一些小的障碍物没有及时的反馈信息，那这个就会有一定的风险，对吧？有前雷达的存在就能去掉这样的风险。配备四个铝合金的轮毂，四轮碟刹。那这辆车长度是5.94米，宽度2.06米，高度2825米。那无钥匙进入、临近启动都配好了，电动加热可调的后视镜，上方三个有立体后视镜的摄像探头，左右后都是已经配备好的。室内接口，七星的方式。可以从慢充的新能源充电桩进行取电，两对行车可以打开的天窗，基于客运版底盘打造，那也是一个前置后驱的驱动方式。车尾对开门，上方有微显后视镜的摄像探头，下方倒车影像的摄像探头。那尾门打开之后，我们也可以在户外利用这个空间形成一个拓展的区域。右侧现在遮阳棚打开的话，三五好友在这个棚子下面吃饭喝茶，更加的惬意。后方咱们的外置车道厨房，内置有取水口、取电设施，重力加水口也是已经配备好的，150升的清水箱，70升的喷水箱。风呢，采用的是一个电动方式，我们下方电动的翻折踏步，同样防蚊中纱门也都是已经设计好，主副驾都是可以旋转的，对吧？方向盘电子助力，咱们驾驶起来更加的轻松。搭载上汽配2.07的柴油发动机，功率117瓦，公里扭矩375牛米，匹配的是法国红旗6AT 自动挡变速箱，10.25寸的中控大屏，上方三路的流媒体后视镜，颈部是咱们的房车管家，同样也是一个智能触控大屏，也可以控制车上的灯光和电器，那也可以语音来控制车上灯光和电器。四个Dolby Atmos的音响，48伏单冷变频空调内机。现在车辆是一个5座设计，同样也有4座可以选择。中间电动的升降桌，那降下去之后也可以配置这个拼床的床板，形成了一张临时的横床。纵床区域，上铺可翻折，下铺下方的储物空间是非常大的，长度均是1.95米，下铺宽度90公分，上铺宽度70公分。往左边看过来这也是咱们的卫生间，内置固定的马桶、镜面柜、紧闭的双向换气扇、冷热水、淋浴喷头、毛巾架、洗手盆。那除了这些常规的，咱们还配备一个暖风的出风口。那这样子咱们冬天淋浴更舒适，而且晾衣服的话也能起到加速烘干的效果。厨房区域，1200瓦的电磁炉、冷热水的洗手盆，下方50升冷冻冷藏装功能冰箱，上面还有烟雾和一氧化碳报警器，顶部还有咱们的微波炉。上面吊柜都是内置有加强筋的，这样行车过程防止异响。那这辆车也是配备了7.2度的磷酸铁电池、3000瓦的充电一体机，而且还配备有48伏的双发电源管理系统，解决咱们房车生活的用电问题。同样装配 ADAS 2.0 的安全包，基本上能够达到 L2 级的智能驾驶，也就是说包含了 ACC 自适应巡航、ICC 超级巡航、车道偏离预警、前向碰撞预警和自动刹车。那这款 B 级房车也成为了大多数车友的选择。那您会喜欢吗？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